在梦想街有门牌号码吗？欢迎收看梦想街57号，大家晚安，我是世光。好，我们看一下，我们今天要讨论的是一个亚洲最大的科技厂商腾讯啊。这个微信可能很多观众朋友用过，也听过。那特别是在中国大陆当中最大的一商电商，就是我们常常认识、常提到的腾讯。那腾讯公布了最新的一个财报之后，这股价应声大跌哦。可跌完之后，它的市值还高达2700亿美金，足足多了台湾的龙头台积电1000亿美金。所以，我们今天要从腾讯的财报来看看未来人事件啊，这个的一个电商环境跟我们的科技环境哦，因为腾讯不仅是一个社交工具的一个平台，更是游戏的平台，更是一个金融支付的平台。那在最新的一个电脑的围棋大赛，腾讯的 AI 的比赛的团体甚至脚踩 AlphaGo， 所以到底腾讯的 AI、腾讯的科技要把中国、把亚洲、把世界带到什么样的方向？所以我们将广怀观察，从腾讯的世界，让我们试图摸索未来人类的世界。好，在大陆的科技业当中，有 BAT 啊，这个 BAT 这个蝙蝠老鼠啊，这个蝙蝠侠的意思啊，这个 BAT 三家公司啊，分别是包括了百度、阿里巴巴跟腾讯。那当我们知道市值龙头，目前来讲，腾讯跟阿里巴巴正在进行一场 RQ 大战啊，到底是阿里巴巴能赢，还是 QQ 能赢？按照最新市值的一个观察啊，目前阿里巴巴的总市值是2652亿美金。而腾讯的总市值是2720亿美金，台湾的台积电目前为止是1650亿美金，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两家软体服务或电商平台跟台湾硬体的制造龙头之间的一个发展跟差距。我们将要从八个面向来看一下腾讯的世界，从腾讯世界来看看未来人类的世界，分别有财报、AI、支付布局，它的这个品牌形象，包括了游戏、影视，还有品牌价值。我们现在观察一下，为什么今天观察腾讯？因为腾讯公布了最新的一个财报，那这个财报公布之后，这个股价不涨反跌，特别是高盛反而调降了腾讯的展望。那其中的原因为何？我们就要做一个观察。我们先看看股价的变化，因为腾讯去年的营收是大幅增加了50%以上啊。那总共的去年第四季哦，光光一个季度就赚了将近500亿台币，来到105亿人民币。那营收更惊人，做一个社交软体的平台，做个游戏平台，它的营收一个季度高达438亿人民币。甚至它最新的游戏叫做《王者荣耀》，按照最新的观察，它的使用的玩家已经超过5000万人。可是腾讯股价在公布之后，股价反而不涨反跌，而且是连跌三天。主要原因是它的营收跟盈余都没有符合市场上的一个期待跟预期，所以我们就要做个观察。因为特别是腾讯呢，它的规模非常大，除了它的这个 WeChat， 包括微信，甚至包括它的微信支付，甚至它的线上游戏，还有包括它的线上交友，还有网络视频。那现在积极发展的 AI 人工智慧，包括了语音的辨别、人脸的辨别，包括我们看到了讯息安全，其实它的这个八爪的发展是非常大。所以腾讯它的这个公司的 logo 是一只章，这个叫企鹅啊。可事实上，从它企业发展，这个企鹅似乎是一只章鱼。到底发展如何？世光哥先帮我们做观察，有人认识也好，不认识也好，它毕竟是亚洲第一大科技股啊，而且是中国最大。马化腾讲说，人家说腾讯不够国际化，就质疑啊，你像 FB， 像你看 Line， 像 WhatsApp， 哦，都国际化的一个使用软体。马化腾说，我有7亿用户，没有哪一家公司会比我规模大？我干嘛国际化？我就是世界最大。对，没错。所以马化腾的世界当中，我就是世界最大，没有什么国际化不国际化的问题。可股价最近倒是出现一个拉回跟下跌啊。对。怎么观察腾讯的发展？因为腾讯掌握了中国科技跟人生活的未来，也基本上
会让我们的生活跟未来产生一些巨大影响。世光，谁说腾讯不够国际化？事实上，如果你现在去东南亚市场的话，对，你去东南亚，像去泰国啦，去这个柬埔寨或去越南，事实上他们很多人在用微信啊，真的、哦。所以事实上，微信不只是在中国大陆，在东南亚市场也非常多人在用。台湾最多是 Line 嘛 ，Line 最多，但是其实微信在这几年的用户也大幅的增加。所以事实上，你要说腾讯没有国际化吗？事实上也不是如此，它过去几年也收购了非常多国外的游戏公司，它其实已经慢慢的从原本的从中国大陆为市场为主轴，开始往世界去发展。对，那为什么它最近公布这个营收跟这个财报之后，股价反而会跌呢？主要就是因为它过去都一直是好学生嘛，它现在股价已经来到了历史相对的高档的位置，它目前是亚洲的市值之王。那你市值之王，你要撑这么高的这个市值，你当然要交出更好的财报。那其实如果成长快50%哎，对，还不够好。如果你以它去年的第四季的财报，它的营收是438亿人民币，成长 YOY 是44%。那如果你用获利来说，它净利率是105亿人民币，这个 YOY 是47%，不够好吗？非常好啊。对啊，对。那如果你以去年全年的话，它去年全年的总营收是1519亿人民币 ，YOY 是48%。那如果你用它的全年的这个净盈利的话，是414亿人民币，赚2000亿。对，赚了这么多，2000亿台币。那你说这么好的公司，它如果你要唯一挑剔的就是说，因为它的本益比是比较高，是。如果你用市盈比的观念，也就是说类似台湾的本益比来说的话，它大概是接近50倍。是。那如果我们对比，因为刚才世光在对比它跟阿里巴巴嘛，对不对？我们同样用去年第四季的这个财报来看，去年第四季的财报的话，阿里巴巴的净利是比较高的，它净利是171亿人民币，比这个腾讯多了70亿。但是为什么阿里巴巴的市值会落到腾讯之后呢？我觉得主要就是腾讯卡了非常多未来关键。刚才世光有讲到 AI。对，然后讲到这个即时通讯软体，微信它是目前全世界前几大的通讯软体之一，然后支付体系这一块成长非常快。那如果我们仔细去猜出说它的这个去年第四季的营收里面，它到底营收的状况是怎么样？是它目前占它整个腾讯营收最高的是手机部门，手游部门，也就是它游戏。因为过去几年收购非常多游戏，它去年第四季的营收是184亿，它几乎是全球最大的手机游戏公司、哦。对，那它游戏公司里面，它184亿的营收里面，大概有107亿来自于手机的游戏，所以它来自这个部分其实就非常庞大。它第二大的就是来自于社交软体那一部分，包括说微信或者说 QQ 上面的其他支付的一些加值服务，这一部分的营收是107亿。然后第三大是支付，微信支付，对，它去年的营收是63.8亿。那微信支付真的很恐怖，因为我们知道大陆现在大家很听到很多这个讲法，就是已经去现金化，对，买菜是都可以用微信支付，是或支付宝。微信支付比支付宝在使用的广度当中更强更大。为什么？因为它是绑在手机上面嘛。你如果拿着手机的时候，你可以用微信，然后微信之后微信就可以微信支付。对，它这个整合其实做得蛮不错。如果你去大陆，你就发现到很多人现在在买东西，它都是用微信支付在付。对，那你阿里巴巴毕竟它在这个手机的平台不如腾讯的渗透度这么高。对，那我们知道说它这一部分成长最快，它的这个去年的第四季的成长高达289%，也就是说这一块是目前腾讯在整个营收上面成长最快的。对，那至于原本腾讯的主轴之一是广告业务，对，但是广告业务反而现在已经落到第四，它去年第四季的营收只有51.68亿。是，那为什么市场会对它有一点疑虑？主要就是因为它手游这个手机游戏这个部门占它的营收比重太大，现在有些人会担心说手机的游戏会不会已经到了一个顶端，所以这个是对它市场对它有一些的疑虑了啦，对，有一些疑虑啦。但是我觉得这个如果我们看腾讯以来的这个它的成长轨迹的话，如果我们去推到回去以前，你就发现到说它真的是一个成长非常快速。对，因为它可能不仅仅是中国第一大社交的工具，对，它也是全球最大的游戏平台，对，它甚至未来可能会成为中国最大的银行，对，支付。所以刚刚其实世荣哥从财报分析当中，那么他想象空间很大。中国最大的市值的银行，你觉得它空间有多大？对啊。全球最大的游戏公司，你觉得市值有多大？是。更不要讲，它现在是世界最大的这个社交软体了。对啊，没错。那中国银行，像说中国工商银行那些，动辄都这个1000亿美金以上，所以就知道说，其实腾讯卡的位置都非常非常的好。那如果你真的仔细去看腾讯它的发展的这个步伐的话，它2008年的时候，当年它的营收才71亿人民币啊，一年到一年哦，到去年已经来到1519亿。那它2008年的时候，那一年获利是27亿人民币，到去年的话414亿，所以你就知道说，为什么我们可以看到腾讯的股价，为什么它一路可以变成是亚洲的市值之王？中间大跌应该是股票分割，对它分割，它那两千。
那时候有一股拆成六股。哦，因为股票价格太高。太高了，他那时候涨到六百多港币嘛，六百多港币谁买得起？所以当时香港政府就说，那香港的这个金管局就说，那你就干脆把它分拆好了。所以一张变六张。一张变六张，所以你看它拆下来之后，事实上如果你还原它的全值的话，它现在这个股价是来到这个历史的新高。也就是说，过去你不论在什么时间点买进腾讯的股票的人，你都是赚大钱。是。但是事实上你要注意到有一个很有趣的，那你说啊，腾讯赚那么多，当然赚最多的人是马化腾嘛，没有错。老板啊，马化腾目前他占有大概他的比重是37.5%左右，但是还有另外一家神秘的公司，这个神秘的公司我们给大家看，这个是马化腾的这个个人的持股，对，另外有一个蓝色的持股，这个其实持股是跟马化腾相当的，这个是腾讯的持股，这个是这个一个 MH 公司的这个持股，对。那 MH 公司是什么公司你知道吗？嗯，它是一家非洲的一个软体公司啊。对，那它因为投资这家投资腾讯哦，它目前的这个光是腾讯的股票价值就6-700亿美金以上，等于一个非洲中型国家的 GDP 啊。对，没错，它目前可以说是全世界最大的软体公司。好贵啊！阿里巴巴最大的股东也是南非的一个基金。是，你就知道说，其实中国的这些大型的这个网络的公司，像阿里巴巴是软体银行，软体银行是最大股东。对，那你说，你看这个腾讯的话，最大股东也不是马化腾，它来自一个 MIH 的公司，非洲的。对，那事实上，这个我们来看它的这个股权的演化的过程。事实上，这个马化腾一开始的这个蓝色的这个部分是最多嘛？马化腾跟腾讯，因为一开始它成立的时候，当然他们都要求控股公司控在他们手上，那这个其实这个绿色的部分，你看香港的盈科公司哦，哦，李嘉诚的，李嘉诚，那时候是李泽楷，李泽楷的公司，那后来还有一个这个 IDG 的公司，那后来李泽楷的股份被稀释之后 ，IDG 的股份也被稀释，后来慢慢的就并入 MIH， 所以在这个2003年的时候，曾经一度是 MIH 跟马化腾腾讯团队是各占一半的股份，是，那后来慢慢演进到现在这个位置，那李泽楷呢？对，那我们讲李泽楷，哎、欸，这个其实我们要讲到说李泽楷就是我们把它叫做。最成功，哎，最失败的成功，为什么这样说呢？事实上，李泽楷，我们知道李泽楷是谁？李泽楷是李嘉诚的第二个儿子。对，那他从小他都一直很想超越他爸爸，他因为他爸爸是在这个房地产这一块做得很好嘛，房地产跟金融业，他就说我不要，我要另辟蹊径，科技业。所以他从小对他一直在科技业，尤其是。当时的网络泡沫的时候，大家都知道说，哦，李泽楷那时候的电讯盈科投资了非常多，甚至还有什么那时候还这个搞了一个这个营建公司，他说那个是数码港，是，就大家都冠上这种名称嘛。那他当时是怎么样？他在1999年的时候，他就投资了腾讯，他其实真的非常厉害，他当时投资腾讯20%的股份，哇，20%股份的话，换算到现在是540亿美金哎。世光，你知道他当时投资多少钱吗？对，220万美金。220万美金，加爆到现在是540亿美金，这个是一个天文数字。他如果爆到现在为止，他绝对是亚洲首富。对，但是呢，人就是没有这么的长远的眼光。就你知道，他还隔一年就卖给了刚才我们讲的 MIH 公司。对，他卖多少？他卖他1500万美金左右，一年赚7倍也不错。其实如果你用这个投资创投的眼光来说，他绝对是大赚嘛。对，一年赚7倍。对啊，结果没想到，如果他放到现在为止的话，是500多亿美金。对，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这个李泽楷50多万倍，对，李泽楷可能他这一生的话最呕的就是这件事。如果他能够爆到现在为止，他绝对是亚洲首富，他绝对也可以超越他爸爸，成为是这个香港的首富。好，我们看一下这个腾讯的伟大。我们这样先从一个角度做观察。最近的新闻就是3月20号第10届UEC 杯啊世界计算机围棋大赛。那我们知道大家可能熟悉，就是过去一段时间 Google 的 AlphaGo 不是把那个韩国的世界棋王给 KO 掉了吗？可事实上，这场围棋大赛 ，AlphaGo 听到了这个 QQ 啊，腾讯要参加，哎，没报名参加。而在这场比赛当中，腾讯用压倒性的方式打败了所有计算机的围棋城市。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腾讯的 AI 的部门是在这个计算机的城市当中，它的功能的强大。在参与国际的一些相关比赛当中，已经展现非常强大的实力啊。那让我们观察啊，因为事实上腾讯也不断的在挖角人工智能，就是 AI 的部分。最近啊，在亚洲，特别在中国，百度是中国最大的搜寻引擎，跟 Google 地位一样。可是百度研究院最近遭受到一些人事的争执，人事的一些斗争。所以使得整个百度研究院的人才大量的外流，其中包括了院长文达选择离开，那副院长张彤则是投奔了腾讯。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啊？因为本身百度啊，
出现了两种势力，百度研究业包括吴恩达、张彤，他们是留美的海归派，那有非常丰富的国际开发经验，所以李彦宏找他们成立了百度研究院。可事实上，干着他们的王海峰是道地的土鳖，海归大战土鳖嘛，海归就是从国外留学回来的，土鳖就是土生土长的大陆精英分子，结果土鳖把海归给灭了。可这些海归去处啊，大量往腾讯引转。阿中，我们观察啊，因为腾讯之伟大，腾讯之成功，其实一样掌握科技技术，特别是 AI 人工智能，腾讯更是在中国成为一个领导地位的产业，到底有多强？您的观察？好，那你刚才讲说腾讯就是很 local 嘛，对不对？对，他马上就把张彤找去了，是，对不对？这一下就不 local 了哈。那为什么呢？好，我们来讲，你刚才讲到那个决议哈，对，这个腾讯的这个围棋团队，他的这个围棋机器人叫决议，英文名字叫 Fine Art。是，那为什么叫决议呢？它其实出自杜牧的一首诗哈，叫《重送绝句》，决议如君天下少。好，所以这个决议这个名词是从唐诗里面出来的，好，是非常有中国的这个文化气息的。那我们讲说这个决议为什么在这一个过去这一个礼拜广受全世界瞩目？为什么？因为你刚才提到AlphaGo， 好，这个 AlphaGo 这个 DeepMind 的这个机器人。他是在去年三月打败人脑，对，一战成名，全世界都疯狂了，就觉得哇，人工智慧到了一个突破性的新境界。对，可是各位你知道吗？决议在那个时候，三月，去年三月，他刚刚立案，是，就是过去在腾讯的团队里面，他们有做人工智慧，但是他们没有做围棋机器人这一个项目，对，他们是在去年的一月、二月间。他们内部才讨论说，要不要来下围棋？对。然后那三月的时候 ，AlphaGo 已经打败人脑了。对。那个时候他们才开始说，那我们来做这个围棋的机器人。哦，所以 Google 是打败人脑，然后腾讯是打败电脑。不是，你要讲的是说，当 Google 已经打败人脑的时候，腾讯才开始在研究下围棋这件事情。是。而且他们当初在决定要做这个项目之前，他们的这个。高层还讲说，跟这个工程师讲说，不然这样好不好？你就让他下棋，下围棋也好，下象棋也好，都好。对，你只要下棋好。那为什么他们要做下棋这个动作？他们其实要做一件事情，因为人工智慧最终它要导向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应用，叫做决策系统。对，因为以前是用人脑做决定，以后是用电脑做决定，所以那他们觉得围棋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游戏好了，对，那我如果能够下围棋的话，那就很厉害了。那以后有助于我的电脑去做决策。是，好，那他们就从三月开始立项，那个时候他们研究出来的这个围棋机器人，你知道它的级数是几级吗？五级，就是连业余棋士还不到。对，好，所以当 AlphaGo 已经打败人脑、打败棋王的时候，决议才是业余棋士的差不多的一个某球的水准，可是他就从去年的三月、五月、六月、八月、九月、十一月不断的进步，是他到了这个去年大概是八月的时候，他是用一个 ID 叫做虎虎有生气，放在哪里呢？放在腾讯有一个下围棋的平台，对，好，叫做野狐平台，是这个野狐平台上面有各国的高手在上面，所以也有机器人，也有这个高手，对，所以在上面他们就开始下围棋。他去年八月才上去这个平台，对，开始练功，到十一月的时候他就打败了韩国的第一名的棋手，是，所以三个月哦，就四个月的时间。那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你就看得出来腾讯的厉害在哪里，不是说他。到目前为止，他没有打败 AlphaGo。对，那大家都在研判说他能不能打败 AlphaGo。对，因为这是今年度可能会有的一场战争。是。那百度的这个做自动车的这个工程师啊，他们认为决议会打败 AlphaGo。对。那不是出于民族自信心，出于的就是这个速度。哦。因为他等于是有野狐平台上面的这些棋手在喂棋、喂招给他，对，所以他可以很快的做学习，所以这个快速学习，所以不是程式研发，是学习耶。对，因为为什么？因为你不是说我靠工程师去研发，不是，是靠工程师
命令电脑的指令去计算，对，用电脑去研发，所以是用电脑去想说我的下一步是什么，所以速度才会快，所以它能够在四个月之间从业余骑士变成职业骑士，对，然后变成时段的高骑士，然后他的到了三月初哦，他还没参加这场日本的这场比赛之前哦，他的平均胜率是76%，对，所以他总共失败了128场，可是各位你不要小看这128场，这128场就是让他能够突破的关键，又在进步了，又在进步了。好，那你就知道说，哎，那这一场比赛哦，总共有29个团队，就是3月17、18在东京的这场比赛，29个团队，哎，台湾也有，哎，嗯，我们台湾有派团队去，真的，我们台湾交大的团队叫 CG Go。哦，有趣哦！打到第八强，打到八强，这哎算不错啦，算不错，对。哎，打到八强之后输给谁？输给日本队。对。那最后呢？日本队赢了我们，然后一路到四强，然后最后跟决意对决，然后输给决意。是。好，那你就知道说这场比赛其实让我们看到什么？全部都是机器的对战，可是腾讯的 AI 实力在这一场战役中得到了一个机会的发生。对。大家看到，哎，腾讯厉害。那腾讯的厉害，其实我们回过头来，腾讯有很多很厉害的，它的人脸辨识的技术就是它 AI 的前身。那这个人脸辨识技术，我帮他找了一下资料，哎，他们什么时候才开始啊？是他们的，就是你讲的，都是靠一群土博士开始的。土鳖，土鳖，这群土鳖，第一个叫做清华的土博士，对，他们学的是什么？叫做计算机视觉。哎，计算机还有看眼睛的视觉。对，好，那在清华有这样的研究团队，他们研究了以后，2008年，他们这个团队在腾讯里面建立刚开始哦，他们根本不知道要做什么。对，直到2011年，三年之后，他们才发现他们可以做一件事。做这个事跟我们现在讲的 AI， 我们讲的这什么人脸辨识，在那个时候他们完全不知道。对，他们知道那时候做一件什么事，因为腾讯有大量的讯息。因为社交网站上面讯息很多，图片很多，照片很多，那他们做了一件事啊，因为公司要储存这些资料，对，怎么办？我们来压缩，我把资料压缩，把图片压缩，所以他第一步是做什么？图片压缩，他节省了腾讯的储存空间，对，节省多少？30%，所以这个团队第一个出现的崭露头角就是靠压缩的技术，所以他们这个团队叫什么？叫优图。优图团队，那这个优图团队基地在哪里？在上海。那可是这个优图团队2011年才在做图片的压缩。对，2014年他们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做了什么事情啊？就是您刚才提到的，微信有支付，然后他们还成立了一个这个网众银行。是，那这个网众银行就想说，我要开户啊，可是我开户如果要每一个人都到银行去开户，那我跟实体银行有什么差别？对。可是这个法规上有问题啊，那于是他们就想了一个办法，我们可不可以用数位开户，线上开户？可是线上开户就我要确认这个人的身份，对，开始发展人脸辨识技术，是，所以腾讯开始的 AI 团队发展人脸辨识技术，然后他们怎么发展？他们去找到公安部，所以你就看到中国的政府在这件事情上扮演重要角色，很大的支持力量，因为公安部有什么？有所有的良民证。对，他的照片，他可以判断这个人的身份到底对不对？是，所以他们跟公安部合作，开始做人脸辨识技术，做到可以辨识到99%。对，于是他们把这个技术成功的拿出来以后，给谁用？给网众银行用。对，所以他们现在不止网众银行在用，很多的银行也开始，证券公司也开始用。是，所以他们只要在我们现在啊，你去大陆你去开户的时候，他就是。不用去银行咯，是你今天比如说台湾人你来开户，对，在旅馆就可以做了，为什么？他帮你拍一张照片，对，然后就开始去核对你的身份。那他们中国的话，因为我们是用台胞证嘛，对，他跟我们的政府没办法连线，可是他们大陆他可以啊，对，他直接把他的良民证什么的，他就开始去做核对，他就可以辨别这个人的身份，就让他开户。是，所以这个东西在腾讯的基础这个整个团队里面是一个重要的业务，他发展上去。可这里面还做了另外一个非常有趣的应用，什么应用？这个应用啊，这盛梅姐我们一定知道，叫天天 P 图。哦，对，对。好，这个天天 P 图呢，现在女生啊，据说啊，包括两岸的女生、华人世界的女生都在用这个软体。是。好，那这个软体最红的时候是怎么红起来？武媚娘，你知道吗？对。当武媚娘传奇大红的时候，他们就腾讯又推了一个这个武媚娘 cosplay 的。对，这样的软体让大家去 APP 可以去下载，
所以呢，你想要把自己装扮成像武媚娘一样吗？用天天 P 图的这个应用软体就可以做到。是，所以这个软体完全用什么技术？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人脸辨识技术。所以人脸辨识技术，你可以做很高端的做这个线上开户，对你也可以做很应用的做天天 P 图。是，那除了做天天 P 图以外，他们现在还做到什么？他们还可以做到这个声音的辨识。对，所以他们这个整个优图团队有人脸辨识，有这个声音辨识、声纹的辨识、指纹的辨识，所以他们现在已经做到那个大家唱卡拉 OK， 我们常常会有歌没曲，对不对？对，他们可以全民卡拉 OK， 因为那个混音的工程电脑帮你算，对，是现在大概五分钟就帮你弄出来，是，所以你只要有歌词，我就帮你这个编曲混音编曲就做出来，让你可以伴奏。哎，所以你知道这个大量的应用以后，他们就出现在腾讯内部有一句话，它叫做学术上有影响力，工业上要有产出。所以我做的这些所有技术不是只有学术研究，不是只有学术研究，不是只是打败这个棋手做好看的，我要有什么？要有商业的用途。对，好，我们看到这个腾讯啊，这个发展速度非常快，它就很像我们今天的这个金庸小说的张无忌啊，到底什么样的底蕴，什么样的内功，能够他在无往不胜，他选择的战场，在经过非常短时间的历练之后，可以成为世界的冠军啊！除了 AI 人工智慧未来的发展，因为根本你知道两岸关系啊，像台湾常常听汉光演习，那阿兵哥这边冲来冲去，可是台湾的国军高级将领都在玩兵棋推演。其实未来的科技战争还没有打就已经结束了，因为靠兵棋推演的模拟。其实你已经知道这场战争输还是赢的几率。那兵棋推演更重要的是电脑运算的速度跟假设，包括其中发生的意外事故，谁的电脑更强，就可以比你多算一步。所以昆明看的围棋啊，基本上已经来到国家安全的高度。而腾讯一家民间公司在政府的大力支持当中，在 AI 重大突破。可是坦克我们观察，更恐怖的是刚刚讲的网众银行。事实上，腾讯跟阿里巴巴下一个发展目标，就是成为世界最重要的金融支付平台，也就是传统的银行功能，透过交易的手段将成为资产管理架构，再透过 AI 人工智慧，像我们现在去银行投资什么商品，去证券开户还填什么风险预告书。可是透过 AI 人工智慧，您的风险承受度跟您个人的投资习惯已经完全在腾讯的眼中。从整个中国的支付行动支付的金额当中，事实上我们知道是大幅的领先美国。现在按照最新的一个支付的规模，就是行动支付，大概中国高达5.5兆美金，而美国目前才不过走1000亿美金哦。从整个行动支付的规模当中，就两大市场，一个是支付宝，一个是微信支付。后面我们看哦，支付宝占中国第三方支付52.3%的市占率，那腾讯的这个财富通啊，还有微信支付，大概只占33%。哎，你说输给他很多，对不对？输了将近20%。我们只要再做观察，你会发现，因为微信支付属于生活开支，支付宝金额会比总金额会比它大，所以它是购物开支。所以以绝对的量体来讲，支付宝总金额是比微信来的大。可是从生活开支，包括停车费，包括买菜，跟悠游卡一样的概念啊，是它影响面比支付宝大非常多。很可以观察，对，因为支付宝有一些是商务的需求 ，B2B 嘛，有些采购啊，等的大量哦，几百万、几千万的这种上亿的这种用途。但是我先补充一下，刚刚阿忠哥讲 AI 没有错，可是你刚如果刚刚视光观察，你会发现，其实这个所谓的腾讯要做 AI 啊，你会发现跟这个说亚马逊有点像。为什么？因为亚马逊也有投资京东商城，它是有那个电商的用途，然后也有投资所谓的这个腾讯云，加起来再加上 AI， 你有没有觉得跟亚马逊开始有一点点像？像，对。所以说这个关键在哪里？在于这腾讯啊，它要掌握的是整个全方位生活的数据。刚刚世光已经提到，从买菜啊、买车票啊，还有这个看电影啊等等，那这些其实都是一个数据。像要转投资一间叫饿了么，你点餐嘛，那点餐就是它外送嘛，饿了么很有名，饿了么很有名嘛，就是外卖的叫餐。那这个数据其实它会在腾讯的大数据里面被收集到。然后像滴滴打车，你打了多少车，你付了多少钱，从哪里到哪里，这些数据呢都会在腾讯上面做一个累积哦。那这个累积的背后，它后面有大概将近9亿的活跃用户。对，那这背后呢，其实关键在哪里？我们认为有两个。第一个可能大家都比较知道，也是在于大数据。大数据就是知道需求在哪里啊。但是我认为这一次腾讯观察到更重要的是什么？
是信用，是因为大陆的征信就是你这个人背后到底有没有欠钱啊，有没有相关的信用不良啊？对，其实是有很难的这个征信的。好，我们先去来这样广告回来观察，因为世光在学财经的嘛，其实过去几年台湾的联合征信系统是大陆的银行圈非常想学习的方法跟学习的方向。可会发现13亿那么大，而且人大家跑来跑去，一下在黑龙江，一下在广东，我根本无法做及时的资讯交换。可是科技的突破，让大陆跳过台湾发展征信的步骤，一步登天。到底腾讯未来的世界，除了社交的微信、QQ 之外，包括金融软体，更重要，包括游戏，还有社群平台，甚至视频的播出，到底腾讯世界要走到什么样的发展？就广告，马上再回来。这去年啊，世光去大陆出差啊，那当然晚上就找几个在地的好朋友出来，哎，吃吃饭，聊聊天啊。那当然他们开车嘛，就开，把世光，反正我们吃完，我记得一楼是个 Starbucks 啊，喝完咖啡之后要回家了，送回家。好，我说哎，停车卡给我，停车卡给我。他说不用停车卡，因为现在车牌是辨识的，而车牌辨识那就简单嘛。那我说我帮你付钱好不好？他说不用，没有麻烦，他们自会转账。我还是跑下车，输入车号，就只有两种付款方式。光美你知道吗？我有人民币，我有信用卡。可他说付款方式只有两种，一种叫微信支付，一种叫支付宝。你带现金是不能缴费的，你带信用卡也不能缴费。可是我都没有，只好上车。那上车我说，那你下去吧。他说不用，因为直接就扣款，就是停车场直接跟微信支付设定好，直接扣款。所以我们发现啊，其实大陆消费习惯进步的速度啊，远远超乎我们的想象。后面这是腾讯的版图啊，在它的即时通讯，像台湾是 LINE 啊，甚至 WhatsApp， 可是微信正在这边做全球性的突破，包括在大陆站在垄断的一个地位之后，开始往东南亚慢慢的渗透，包括台湾现在用微信的人也越来越多。那另外我们看到电子商务当中，当最大对手就是支付宝，可是微信支付目前透过它的微信跟 QQ 正在快速的蚕食侵吞支付宝的一个市场。那另外从入口网站，当然大陆来讲就是新浪啊、搜狐啊，可是我们看腾讯也正在做突破。那另外包括像浏览啊、像这个防毒软件啊、包括像百度的一些知识，现在微信也全面在做一个突破动作。甚至从视频的角度，腾讯也用并购的方式快速垄断市场。那更不要讲它的强项是腾讯游戏，所以腾讯站在一个核心，像八爪鱼当中，从即时通这个社交软体，到电子商务的支付，到游戏，到病毒防治，到这个入口网站，到搜寻，它的发展越来越恐怖啊！所以我想坦克也做观察，因为它的基础就在于社交软体。我们都知道，其实腾讯的前身就是 QQ 嘛 ，QQ 以前很赔钱的，实际上微信开始的时候也不太赚钱，可是，一旦掌握到客户群之后，哇，扩张速度就非常恐怖啊！就是有了社会的这个用户之后啊，就可以快速的变现。对，那这里其实我们刚刚提到信用的这个关键，为什么？因为你要做任何的金融，甚至是更进一步的一个相关的这个服务的话，都要搭配信用。所以它现在呢，相关的信用有消费，就是说你到底用腾讯缴了什么费，应该说支付了什么费用，可以分析买菜啊，分析，然后再看看你的守约，你有没有按时的缴车贷、房贷、水电费啊，然后还有一些财富，就是你在腾那个支付钱包里面到底。微信钱包里面到底有多少钱？知道你的资产的内容，然后呢，再加上你的安全，有没有认识人脸辨识这种对身份认证的功能，全部通过之后呢，他就帮你打出一个信用分数。是，那你的信用分数出来之后啊，你就可以去第一个这个借钱，对车贷啊，还有相关的一些小额信贷。其实我说讲，我们就台湾去过美国人，就是台湾好落后，出门还要带身份证。美国人哪有身份证？美国人根本就没有身份证，你懂意思吗？美国人就是社会安全码。就是一个社会安全，你报社会安全码一下就判断出来，所以我们觉得美国比台湾进步太多了。我们还在身份证拿出来，驾照拿出来，双证件拿出来，根本在台湾都这样嘛。美国是认社会安全码，可是大陆现在更恐怖哦，什么都不用，就一个微信支付你拿出来。你只要做过第一次的认证之后就不用了，所以关键在于就是说你的信用没有问题之后，你就可以做进一步的相关的信用的，应该说理财相关的一些应用，不管借钱然后是买商品，或者是说相关的一些像是众筹啊等等。所以你会发现说，其实整个支付的关键就是它要直接去挑战传统的金控业者，就是我们可能知道像证券啊、
银行啊、保险、保险等等，它现在腾讯全部在网络上，你可以一次性的购足。是，哎，我要请教一下盛美姐，因为事实上这个腾讯很了不起，原因是它的 logo 这些年当中啊，其实没有做大的变化啊，就是那只企鹅，就是那只企鹅。但这个企鹅有很多故事啊，因为有人说这企鹅到底怎么来的，有人是讲说本来是要画一只这个鸽子啊，因为这个腾讯的 QQ 嘛，反正就是一个飞鸽传书的概念，就鸽子画得不好，画成有点像企鹅的感觉。所以腾讯这个企鹅到底怎么来？其实从一个公司的 logo 可以看出这个企业当初的文化跟价值。在讲这只企鹅之前，我真的要分享一下我自己的经验。我自己人在台北，有的时候大陆有电视台来访问我的时候，访问完第二天我会接到他在大陆的主管打电话给我，他就会说我必须要给你1000人民币的费用。来宾费。那怎么给你呢？对，那现在不用汇。他说你有微信吗？有啊。我把钱打进去，我现在好喜欢听我打钱给你，就给钱因为他们用打这个字啊、哦，你尽量打钱给我好了。是，所以把这钱打进我的微信里面之后，各位以为这个微信只是支付吗？也不是，它是行动银行，还有微商。对，所以光是微信里面，它的商机就非常多。还有一个重点是，其实腾讯哦，所有人看腾讯都认为全中国有半数以上人口的11住行生活娱乐。都要靠他，你没有腾讯，你几乎是寸步难行。好，这么大的企业，老婆可以不见24小时，手机不能不见24分钟，你们离开腾讯24秒钟都觉得浑身不自在。好，那大家好奇就是说，那腾讯的老板是多厉害的人呢？事实上，腾讯集团主席，因为他有好几个人嘛，他是一个集团。马化腾今年几岁？46嘛，是深圳大学电脑系毕业。要从这个人开始说起。他在2013年的时候，他是胡润 IT 富豪榜的第一名，560亿人民币，对不对？是。2013年，他在香港大学有一个演讲，他那句话真的深深伤了我的心。他说：“其实你什么都没有做错，你就错在你太老了。”啊，真的、哦？我们在座对马化腾来说都太老啦。你可以想象，对。腾讯服务的对象还都是小伙伴呐、啊，对，所以他的这一个企鹅就代表他的企业的精神嘛，永远是往倒退的，年龄永远在倒退，所以你可以看前面最早的那张就是 OICQ 的那一张啊、哦，是，哎，时光，你有没有觉得他怪怪的？他的眼神呢？你知道大陆网友多有意思，研究了他们的企鹅的图，然后就发现他的第一只企鹅其实眼神是俯视的，对，而且他左右不对称的，哦，没错，有没有？那个时候的 OICQ 是一个即时通通讯软体的概念嘛？对。马化腾当时哦要做这个通讯软体的时候，他曾经哦化名成女生，不断的在即时通上去测验其他的小男生。对。然后成功就从 OICQ 变成了 QQ， 有没有这个版本？是。你有没有发现从俯视到这个平视，他的眼神也开始出现不一样了？对。这个版本就开始年轻化了。是。好，从2001到2012的。极简版就只有几个线条，好、哦，什么眼神啊，什么都没有。到2006的这个，连围巾都套上去了。是，有没有觉得他越长越胖？对，开始扁平化了。没错。好，再走到2013到2016，哎，你知道很多的大陆网友都说，2016的这只企鹅，他的眼神呢特别的有神，怎么说？光是眼神就不一样啦，它是一个平视的。而且其实他是对你咪咪笑的，对，眼珠都在变哎，这就看得出来，其实腾讯他要传达的就是他带给你的永远就是年轻、年轻、活力跟热情。你看，从2016，哈，最早的1999的那两个企鹅，这个版本就差了非常多。很多对。那时光刚刚讲的说，是不是一开始应该是要画鸽子，后来失手就变成了企鹅？对，也有可能是这样了哈。是。但是这个企鹅显然呢，现在所有大陆网友都说，哎，这个腾讯的企鹅是仅次于美猴王，对，全中国大陆最受欢迎的萌人物了。我会打钱给你啊，你会打钱给我，但是很贵哦，可能要2000人民币。其实我们看腾讯不仅是他创业过程，事实上现在网络我们叫视频媒体，其实扩张速也非常快，就是并购，就是并购，不断的并购，从银行到社群软体到 AI 的发展，现在连我们一般的娱乐业。它跨足速度非常快。大家最近看了《金刚》了吗？骷髅岛最新版的《金刚》哈，其实是腾讯他们所投资的。是腾讯光是这一年，其实花了将近20亿人民币做影视产业的投资。对，那你看哦，现在最新的就是我手上的这个《如懿传》的，
各位会觉得《如懿传》其实是《后宫甄嬛传》的第二套。好，《后宫甄嬛》大概全台湾的很多观众朋友都看过，但这个《如懿传》呢，腾讯独家投资买下在网络的这个播映权，就是8亿人民币，这是什么概念？对，这是40亿台币的概念。是40亿台币，其实基本上可以拍40部电影了。就是台湾那个《太阳后裔》的预算的400倍。没有错，没有错。在这个8亿人民币当中，有1.5亿的人民币呢，是要支付我手上的这个男主角跟女主角他们的片酬。对，男主角是霍建华，最近当爸爸了。对，女主角是周迅，他们光片酬就这么高了。好，那大家会好奇说，为什么腾讯花这么大一笔费用要买这一个片子，而且是网络的独家播映权？你要这样想哦。对啊，为什么？整个中国大陆现在疯的就是每一个人的手机就是一个电视平台了，你24小时，你任何时间你都能看，所以它几乎打挂了传统的电视这个媒体。对，所以电视媒体现在不如手机平台的强势。对，所以我认为腾讯它花这个8亿，将近40亿台币的这个金额呢，其实是要打响腾讯在娱乐产业的这个大手笔。他好贪心哎，你觉得贪心吗？会啊、不会耶，其实这是个指标哎。他把社群搞好就好了，把银行搞好已经很夸张了。没有，现在其实很多的大陆视频网站，他宁愿花很大笔金额，他买一个片子，他放在他的入口地方，也就是你所有人来你就看。但你会认为说能打平吗？他不是在打平。各位刚刚都提到腾讯他做很多其他的，包括手游其他的网络的商机，所以他只是透过这一个平台吸引你进来，他要攻的是网络的串流，也就是点阅率流量。对，所以透过这个方式他就一战成名啊。是，其实其他的视频也是类似这样，所以现在在手机上可以直接就看到独家播映的这个电视剧。对，那对那个腾讯来说，我就是独家，是没有其他的平台可以超越我现在播的这个独家播出了《如懿传》。是因为我们知道它其实抓的就是时间，尤其是用户的连着度。因为事实上，你有微信，就跟我们有台湾人最多是 LINE。对，你有 LINE 之后，其实完全手机被黏住。嗯，是我们把手机打开，其实每天使用最长的一定是 LINE。它虽然产值最低，可是粘着度最高。像我们跟来宾留言也是 LINE， 没有 LINE 完全就疯掉了。对，没错。事实上，在大陆就是微信嘛，他把这个微信黏住之后，再扩张，再扩张，是变成你完全离开不了微信。所以我们人花的时间，除了睡觉之外，其实最长时间待在腾讯的相关平台上面。对，没错，我觉得腾讯是一个非常值得大家研究。那我们先来给大家看一个图，这个图是什么东西呢？事实上，马化腾常常被外国媒体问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一开始外国公司都质疑说你腾讯只会 copy 人家，对，美国有什么你就 copy 什么，没错。对，他就说他也承认啊，的确啊，我是 copy 啊，但是他现在已经从 copy 人家变成是被 copy 的公司，是，这就是一个非常大，因为从 QQ 开始是抠人家的，对对对。那最大的分野是在什么地方？大家可以看到说，事实上在2010年之前，他的所谓并购，这是他的并购金额都非常非常低，但是从2011年开始，你可以看到从2010年开始。他开始大量的并购开始非常多。那并购什么东西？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在2010年，我们以这个当成分野之前，他其实只有前面四项业务而已，包括说什么，包括说什么这个游戏网络啦、电子商务啦，还有这个电这个增值的服务啦、手机游戏这四大领域。但是你可以看到，从2010年开始，他开始增加了非常多的并购。对。所以就从开始八爪章鱼式的并购之后，现在它变成是真正从八爪章鱼，是从2010年之后开始大量崛起。对，那刚才其实世光也问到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阿里巴巴跟腾讯两个到底未来市值哪一个会比较高？对，我觉得腾讯未来可能会遥遥领先阿里巴巴。为什么？可是那天比尔盖茨说马云这一定是世界首富，马云说那想当然了，还有第二个选项吗？可是你碰到马化腾，当然就选项，你就是第二。这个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我们来对比，就是说这是中国大陆选出来的他们十大品牌，十大品牌啊，中国大陆现在第一大品牌就是腾讯。对，他说腾讯网络这个价值1062亿美元，光是这个部分。那阿里巴巴呢，它就值580亿，也就是说，如果你用这个品牌的价值来说，腾讯品牌也是遥遥领先。市值就是股票市值都是2600亿，2700亿美金，是是。可是，在品牌价值当中，对，领先很多。那还有另外一个我觉得也非常重要，就是微信。
刚才世光讲到微信的确非常重要，是让马化腾说过一件事，他说：“哎，幸好我们有微信，不然现在的这个腾讯就挂掉了。”对，为什么这样说呢？事实上，如果我们用腾讯的，我们用全世界几个通讯软体最大最多用户，现在当然是 WhatsApp， 对，那再来是Facebook 的 Messenger， 再来就是 QQ 跟微信，再来是 Skype。哎，我们居然没有看到 Line，Line 目前在全世界排行大概第七，它的用户数大概是2亿多左右而已。那两亿多左右，我们来对比它跟 Line 好了 ，Line 2亿多，可是它现在的股票市值大概是80几亿，可是你知道吗 ？Line 它目前的商业模式是什么？它就卖贴图。对，他没有其他加值服务，他准备要开始推了，但是还没有。Line Pay 现在才刚开始。但是你对比这几家，其实 WhatsApp 跟 Messenger 他们都没有太多营运模式在这上面。没错。但是微信什么都有，它可以支付，它什么什么你要叫餐、叫饭啊、点餐什么都在上面都可以做到。对。所以它的市值很高。其实真这个华尔街有出过一份报告，这报告是什么呢？就说如果你把这个微信单独独立出来的话，它到底可以值多少市值？是美国的他们是这样算的，他们就把腾讯的微信这部门拆出来。他说现在如果以这个中国大陆来说的话，每一个这个微信的客户大概价值可以达到108美金，那108美金你去乘以它的这个用户数的话，价值1100亿。美金，所以这个光是这个部分就非常有价值，而且随着未来你说粘着度越来越高之下，它当然会创造出更大的市场。因为这个很恐怖，因为在一个市场当中，像这种软体当中，像 LINE 在台湾独霸，对，基本第十二名、第三名很难追。就是这种社交软体，因为大家都用，哎，你是用 WhatsApp， 那世宗哥，哎 ，WhatsApp 我没有 WhatsApp， 用 LINE 就好了嘛。是，所以它有一个排挤效果。是，那这个问题，第一个在台湾可能 LINE 独占，对，可是。大陆是微信独占，是后面有从小市场当然会第一名，可到大市场中又会被排挤。对，以后大家说，哎、欸，用微信好 ，WeChat 好不好？你有没有 WeChat？ 是 Line， 我没有 Line， 是，所以又开始变 WeChat。所以这个是越来越大，越来越垄断。所以说我刚才讲嘛，现在在中国大陆周边的国家用 WeChat 的人数越来越多。我们去东南亚或者说台湾，其实都越来越多。那这个其实它会变成一个生活圈的这个概念。对，你用 Line 用 WeChat 的话，就变成这个 WeChat 的生活圈。是，所以如果你用这样的价值去评估这个微信。那评估这个腾讯的话，其实它的价值真的是非常非常可观的一个部分。腾讯我们看到，事实上它买的非常多。刚其实世光提到，包括我们看之前前两年非常红的部落冲突啊，哦，世光非常认真，因为世光不打电动，我为了要了解这个线上手游的部落冲突，我花很多钱买部落冲突的串石哦，后面我花了半年多，每天这个我们制作人说，哎，世光你不要那么混了，上班你在玩部落冲突，我说我认真玩，他看不相信。有一天我花了500块买钻石。就忽然我觉得够了，我已经完全了解电竞游戏、电动游戏、手游游戏到底是怎么样之模式，它是怎么赚时间、怎么提高粘着度、怎么做线上的购买方法。我说关就关，所以我就没有玩了。那什么原因？但因为我发现哦，真的很恐怖哦。这假如你习惯玩电动的话，现在手游真的很恐怖哦。我看坐捷运啊、坐电梯，大家都在玩游戏耶。所以这个腾讯用不断诟病的方式，反正谁最大我就把它买走。观察对腾讯的关键不是在于要做出一个很好的游戏，而是他要创造一个很棒的游戏市场，全世界的人都在玩。你像他之前并购的这拳头公司，就英雄联盟的那个，对，现在就是最多电竞业者在比较的游戏。对，之前周杰伦也在玩哦。是。那像那个部落冲突的部分，其实他后续还有很多的这个相关的应用要推出。对，他们国内本身是有一个游戏叫做这个王者荣耀，可以说是刚世宗哥不是一开始提到。财报手游端很这个成绩非常好，对，5000万用户。对，那其中呢就是这个《王者荣耀》所贡献的很大一个部分了。那这个部分其实有一个游戏，有一个关键就是说，《王者荣耀》在出来之前呢，其实它是跟同集团旗下一个叫做《全民杀神》的游戏来做比较。对，就是因为腾讯旗下的软体部门有很多的工作室，它让它自由比拼，是比拼之后呢，看到底谁胜出。然后后来呢，《王者荣耀》胜出之后呢，它把全部的资源、社交啊。大数据的资源往王者荣耀身上一灌，然后就变成第一的游戏。是。那我们认为这其实为什么要并购这么多游戏王国呢？还有刚刚世梅姐提到的，在这个是那个娱乐的领域哦。对。因为我们认为啊，其实他要做的还是一个生态链。这个生态链跟刚刚的亚马逊又不太一样，跟打败金融业者又不太一样。又不一样。他现在要做迪士尼的概念。是。我们怎么说？我们来看哦，他一开始啊，他要做游戏嘛，游戏只是他大版图的其中一个环节。对。我们再看他要做动漫。然后这叫做什么文学？它就有一个叫《阅文帝国》的部分，可能会在香港挂牌，也几百万人在看。对，这就是在写这个剧本嘛，小说嘛，对，所以是有这个 IP 的产值在。然后最后还有电影，就刚刚这边也提到投资电影，你会发现通通都加起来之后，再加上像是短视频啊，还有相关的授权啊，其实就是。把迪士尼的概念在中国上做一个大。哎，阿忠，你帮我们做评论，他是要做全球最大的银行。
做全球最大的网站，全球最大游戏平台，甚至要做全球最好玩的迪士尼。按照它的布局来讲，它到底要大到什么地步啊？好，其实它可以想象的是，因为中国的人口多，但是它在今年啊两会之后，它接受记者访问的时候，它就特别强调，它其实真正要回归的是什么技术？技术，它要掌握技术的制高点，因为它是。